MM 是什么单位的？MM 是英文 millimeter 的缩写，即毫米，又称公里，是长度单位和降雨量单位。毫米做长度单位时，10毫米相当于1厘米，100毫米相当于1分米，1000毫米相当于1米。常用单位有毫米、厘米、分米、千米、米、微米、纳米等等。毫米做降雨量单位时，是指在一定时间内降落到地面的水层深度，通常说的小雨、中雨、大雨、暴雨等，一般以日降雨量衡量。小雨降雨量在10毫米以下，暴雨降雨量为50毫米至 99.9 毫米，特大暴雨降雨量在250毫米以上。